这里难道就是暗藏在北极边缘的空中大陆吗？远处那道光束和实验室里看到的光束一样，我得过去看看。最近看见就是有人曾经在这里生活过。是一个洞口，这会通向哪里？到处都是战士的残骸，他们到底经历了什么？糟糕了，中埋伏了！难道真的如博士所说，这个世界上有荣耀生物重生的能力？
解决了这些难缠的家伙，可是我该怎么离开这个地方？墙上的壁画看起来和地面上的石板有些一样。这些图形和圆盘上的数字应该有某种关联。这里看起来很暗，那是卡特的人，看起来他们也发现了那道光束，我得加快脚步了。这里看起来像是个秘密通道，反应越来越剧烈了。